老头，苹果能当手机壳吗？苹果手机壳，你真是百无一用啊！哎，家乡那棵红枣树，伴着我曾住过的老屋，有过多少童年的往事，记着我曾走过的路。当初离开家的时候，枣树花香开满枝头。爷爷，手机壳做的这么可爱，大家会给你点亮爱心和加号吗？应该是有吧。枣树送给你，香的红枣树，真好看哦。儿时我